大家好，我是吴思淼。从今天开始，我会在动态视觉设计课程中向大家介绍动态视觉设计，也就是 motion design 的相关设计理论、行业应用、具体的创意设计制作流程以及技术实现的方法。今天是课程的第一章，主要内容包括课程概述、设计应用、参考资料与前期准备四个部分的内容。动态视觉设计主要讲授应用于商业广告、广播、字幕设计及音乐视频中的动态视觉设计与制作。课程主要学习内容包含视频创作中有关动态视觉设计的相关理论、作品展示、历史、技术与应用等。课程详细讲授创意设计中动态图形作为一种通用语言，其基本设计原则、元素与构成、时间与表现、故事板与设定、音效与音乐等主要方面的内容。加州大学圣地亚哥分校的视觉艺术教授列夫·曼诺维奇曾经说过，古典欧洲艺术家用层叠的彩色描绘典雅的画作，超现实主义艺术家探索潜意识绘画的可能性。波普艺术将大众媒体的元素，漫画、报纸、产品设计，一一拼贴剪辑，呈现现代浮世绘。而当代艺术家可以用算法处理数据集，创造出复杂多变的静态图、动态图或者互动作品。我们每天都会收到5000条以上的媒体信息，动画给了品牌一个工具，一个额外的维度，来帮助他们脱颖而出，超越噪音。动态设计作品，因为新增的时间维度，更容易被识别与关注。Motion design，动态视觉设计，是遵循平面设计的原则，并运用动画或电影技术的动态创意设计形式。萨凡纳设计艺术学院教授 Austin Shaw 在其动态图形设计专著中，专门给动态视觉设计进行了一个可视化设计的分类。他认为，动态视觉设计可以分成两个基础谱系：艺术与设计，静止与运动。动态视觉设计作品都可以归类于这个大的图谱谱系，只不过按照其具体类型有所偏向。作品如果艺术性较强，创作偏神秘感，就是偏纯艺术的较为主观的动态设计类型。而偏向设计类的动态视觉设计作品，具有确定性的特点，是更加商业化艺术设计。构成元素中，如果静态的内容较多，则偏向平面的图形类的视觉设计；而动态的元素较多，其变化就更为丰富，更偏向动态设计。当然，这里面并没有好坏之分，而是说明动态视觉设计本身就是一个有交叉属性的新型视觉设计语言。再来，我们看一下动态视觉设计与动画的区别与联系。动态视觉设计的内容主要是以图形、视觉元素产生动态的效果为主。图形、视觉元素的变化包含分形、变形、位置、尺寸等效果。动态视觉设计
更注重视觉形式的变换，通过动态的设计进行信息的传达，从而达到原理阐释、视觉表现或解释说明的目的。而动画主要是以角色为主的、带有叙事情节的故事叙述，以角色为主要表现对象，注重动作、表情、角色关系，讲述故事，表情达意。我们一起来看一下 Motion Plus Design 的一个关于什么是动态图形设计的短片，也许可以更加直观地对比与区分两者的关系。Je vais vous expliquer un truc.
从动态图形设计师的经历与作品中，大家也可以看出，动态视觉设计是一种非常综合的设计形态。动态图形设计师、插画师、动画总监、音乐家 Luke Carpenter 来自伦敦。Luke 自2000年以来一直在该行业工作，在多个学科和技能范围内有着广泛的客户和品牌签约。他在 AE 中为 BBC Creative 制作了很多团队动画，与 Blink Inc 为 BBC 世界杯宣传片制作的《真正缝合的挂毯》，动态视觉设计风格独特，传播效果很好。这个是我校数媒一六级陈家阳同学的 MG 练习作品，是在学习三维动态视觉设计的时候，对不同类型的三维材质进行渲染与动画对比测试的很好的尝试。动态视觉设计有其自身的设计特点，这也是我们课程中重点讲述的内容。在今后的学习中，我们可以通过了解更多的作品和亲身实践来更加深入的了解。